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小狮子，今天跟我一起来学习英文吧。小朋友们认识这个小动物是什么吗？它叫蝈蝈，蝈蝈的英文是 katydid， 蝈蝈 katydid， 蝈蝈 katydid， 蝈蝈啊。小朋友再看看这个小动物又是什么呢？它叫独角仙，独角仙的英文单词是 wine， 独角仙 wine， 独角仙wine， 独角仙啊。小朋友们再看看这个小动物又是什么呢？它叫天牛，天牛的英文单词是 lunch corn， 天牛 lunch corn， 天牛 lunch corn， 天牛。哇，这个小动物是什么大家知道吗？它叫竹节虫啊，它是不是很漂亮呢？那大家知道竹节虫的英文怎么说吗？跟我一起来念一遍吧。 Stick insect， 竹节虫。 Stick insect， 竹节虫。 Stick insect， 竹节虫。记住了吗？小朋友们再看看这个小动物又是什么呢？它叫锹甲，大家知道它叫锹甲，大家知道锹甲的英文单词怎么说吗？它叫 armor， 锹甲armor， 锹甲 armor， 锹甲。小朋友们记住了吗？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小动物又是什么呢？它叫千脚虫，千脚虫的英文单词比较长，大家跟我一起来学习一下吧。它叫 thousands of worms， thousands of worms， thousands of worms， 千脚虫。小朋友们记住了吗？点击关注我们，下期让小狮子带领大家再来学习更多的英文单词吧。小朋友们再见。